昨天接到同学电话，在他家楼下是一家饭店。中午时间做饭的时候，听到有男孩在凄惨的大哭，他就往楼下看，原来饭店在杀一只白毛狗，那是狗的哭声。那个狗的哭声怎么像十几岁的男孩哭的样子？我们应该怎样帮这个已故的白狗？这种案例啊，很多。那个白狗啊，前生啊，就是人呐。在这个《太上感应篇》汇编里面也有这样的故事。有一个古代的官员。他的女儿过世了，女儿才十几岁。很喜欢穿青色的裙子。那么过世以后呢，他家里啊，有一天呢买了一头小青羊，准备第二天宰了，用来招待客人。结果晚上，这官员的太太就梦到自己的女儿来求饶。说自己就是被买回来的那头小青羊，明天将要被杀了，求母亲来救我一命。那么第二天一早，这母亲起来之后，立刻呢就到那个厨房，果然看到那头小青羊，于是他就告诉厨师，千万不能杀，等我禀告了夫君之后，要把它放了。结果第二天早上，这官员就招待客人，就命人呢把羊宰了之后羊肉端上来。结果厨师迟迟没有端上来，这官员就很恼怒，自己就下了厨房，看到那小青羊还在那儿，活着，一点都没有问题，于是就非常的气愤，说我让你杀这个羊，为什么你还没有杀？那个厨师说，这太太，夫人不让杀。那官员正在气头上说：“夫人说了就是管用，我还没开口呢，因为他还不知道夫人昨天晚上的梦到这个女儿，所以他就命这个厨师一定要赶紧杀了这个羊，把羊肉做好端上来，结果于是就杀了。那么这些客人呢？”就看着这个羊在院子里被杀，结果大家非常惊愕，因为大家看到的不是一头羊，而是一个穿着青色裙子的小女孩。然后来没多久，羊肉端上来那么客人呢，都不敢动筷子。那官员就问：“你们怎么不动筷子？”大家说：“我刚才看到的这个不是头羊，是一个小女孩儿。长的这个是什么样子的？穿着青色裙子的。”这官员一听，怎么像是自己的女儿？这个时候，他太太哭哭啼啼的跑进来，把昨天晚上做的梦告诉自己的夫君。这个官员当时捶胸顿足把这女儿活活的杀了。你看，这种故事在古来就有，现在我相信
也会常常遇到。所以你能够，这个你的这个同学听到楼下饭店呢宰狗的时候，听到那是男孩的声音，那就跟这个我刚才讲的故事是一样的。啊，那真的就是人变的狗啊！所以怎么可以杀生啊？啊，那么要帮助他啊！既然已经被杀了，就要给他念佛、诵经、回向，希望他能够早点脱离恶道，往生净土。